照，你的身材可真好。你喜欢游泳吗？我喜欢你。西周，西周哥哥，西周哥哥，西周哥哥，我想要你。你心里还是喜欢我的，你就承认吧。从我第一眼看见你开始，我就想嫁给你。这是我的心，你能收下吗？很确定，西周就是那个人。一、二、三，这一天我都盼了两年了，终于要来了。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。你先生是遇上堵车了吗？应该是，再等等吧，他一定会来的。我好像从来就没有走进过他的心。喂，詹姆斯，这件怎么样？特别好，这件事情啊。我一直像条尾巴一样跟着你，是不是很讨厌？不好意思啊。喂，我心里面都有一个边界，我做不到百分之百的透明。我也不行了。是，你把话说清楚，你不要再说了，没必要。我们结婚了，我是你妻子。你听懂我说话了？我问你听得懂吗？我们离婚吧。都来吃两天了，我该开不久了。没关系。那个完成盖章。虽然我很舍不得你走，但见你这么担心我，我还是有点小开心的。我会想你的，你也一定要想我啊。每天三次。西周哥哥，不会装成粉红色的，因为我就是这个家里最可爱的小粉红啊。千万不要让妈妈伤心。我不要离婚。你好，我是软软丈夫。答应你，我一定给你举办一个重要的婚礼。回家吧。那，你爱吃的鸡翅。